马斯克闯祸了，俄罗斯正式发出警告，可能会攻击星链卫星。我们都知道，马斯克的42000颗卫星排队上天，这绝对不是开玩笑的。目前马斯克已经发射几千颗卫星，并且能为美国以及加拿大提供相应的卫星服务。特别是今年俄乌冲突爆发，连马斯克的星链计划也参与其中，甚至引起了俄罗斯国际航天局局长更是直接点名马斯克，声称马斯克必须将这件事说清楚。其实早在五月份就已经很明显看出俄罗斯的态度，然而让人万万没有想到，马斯克不仅不带怕的，更是在网络上声称星链技术可以控制俄罗斯核弹。如今马斯克终于闯祸了，俄罗斯已经正式发出警告，声称可能会攻击星链卫星。据最新消息报道，马斯克的美国私营航天企业太空探索技术公司在俄乌冲突中向乌克兰提供的星链卫星通信服务让俄罗斯极为恼火。来自美国极限技术网站19日的消息称，俄罗斯代表康斯坦丁·沃隆佐夫在联合国警告称，间接参与军事冲突的准民用设施是合理打击目标，暗示俄军可能将星链卫星作为打击对象。对此，不少专家站出来分析事态的严重性，毕竟马斯克开的是私人企业，实力再强也无法与国家对抗，一旦星链卫星被毁，那么损失将会有多么巨大可想而知。而更加重要的是，助力美国帮助乌克兰获取军事情报，哪怕是星链卫星被毁也不会有相应赔偿，真是得不偿失呀。不过另一部分人则有不同意见，那就是马斯克之所以敢如此硬刚，那就是他清晰地了解俄军实力。要知道星链卫星是在近地轨道飞行的，先不论其距离俄罗斯的核弹是否存在射程问题，而更加重要的是，俄罗斯是否有实力将导弹送往近地轨道发射再击中目标呢？俄罗斯又是否有足够的资金支持他们打下这么多卫星呢？一个卫星才多少钱？一个导弹要多少钱？相信大家都心知肚明。如果俄罗斯真的使用核弹打击星链卫星，虽说双方势必会两败俱伤，但是真正受伤害的反而是俄罗斯，这个时候就看谁的头比较铁了。有人说，根据俄罗斯战斗民族的特性，有可能是不顾后果先把它打下来再说，不过这些我们都无法确认。现在能确认的也只有俄罗斯发出明确警告，证明俄方已将马斯克视为敌人，这是一次警告。如果马斯克一意孤行，那么最终会发生什么，谁也无法预料。